当然，现在的传闻非常的多。那苏贞昌过去呢，也不是没有介入媒体的经验啊，所以很多人会觉得说，这一次中天的这一个执照能不能够继续延长这件事情呢？其实关键人物是苏贞昌。其实这个事情早在今年五月之前，那么蔡英文其实就已经定调，那恐怕不纯粹只是苏贞昌一个人的考量。那么，到底蔡英文也好，苏贞昌也好，他们的考量究竟是什么？很多人会说，那是因为苏贞昌要选2024年的大位，不一定，因为苏贞昌想选大位这件事情，在政坛当中呢，现在的传闻已经是越来越高了。他现在呢，确实心情上面，整个的心理准备上面，确实是朝着2024年选大位的角度来看。但是我觉得现在是整个民进党里头，他们从2018年到2020年的经验显示，他们只有用更强硬的方式打压台湾所有的言论，务必将所有的不同声音全部通通毁灭掉之后，其实才能够确保民进党的永久执政。所以往前看，2022年地方选举对他们来讲也是非常的重要，2024年的选举当然很重要，可是对他们来说，他们要的是一个长长久久的执政。所以这个时候把不同的声音，把反对的声音彻底的毁灭殆尽，这个就是他们从2018年一直到现在那一次的这个县市长选举选完了之后，败选之后，他们所得到的最重要的教训。可是现在我当然同意了啊，在那个时候传言的过程当中，那时候呢，特朗普几乎是确定一定可以当选连任下一届的美国总统，但现在的情况已经出现了变化。那么拜登当选的几率大幅度升高之后呢，美国还会不会像特朗普时期这样子，然后对蔡英文政府呢采取那么纵容的一个态度，出现了一个问号。所以蔡英文的双十谈话也出现了一些变化。那么这个时候处理中天的这个态度，会不会因此也跟着变化？那么其实变成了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关键了。